像汉堡一样。那么它肚子里面到底有多少蟹黄呢？咱们打开来看看。掀起天灵盖，哎呀，又是一个连体的硬黄，看着了吧？掰去它的一半身体，咱们只留另一半就可以啊。哎呀，这一大块，看着就想吃啊！再把肚脐也揪下来，咱们把它的全部的黄全抠下来，放手里看看。哎呀，这颜色太漂亮了！把它的胃揪掉，这个东西不能吃啊，这是蟹胃，里面有沙子，扔掉。这一大块过瘾，是吧，老铁们？